你可以不相信借鉴夏夏的画工，但永远可以相信借鉴夏夏的眼光。能够画出人气王5条悟的人，钦定的帅哥自然也是极品。夏油杰冷知识之创作篇。夏油杰这个角色诞生的缘由是，借鉴夏夏的初衷是想描绘一个思想偏颇的角色。夏油杰原本是一个相信正论的人，但经历了一系列事件之后，他开始走上另一条相反的道路。夏油杰名字的由来是夏油高原滑雪场，这是借鉴夏夏故乡岩手县的一个滑雪场。夏油那种不明觉厉的感觉让借鉴夏夏很喜欢，同时他也在访谈中表示杰代表着杰出。夏油杰的外形有什么特别讲究的地方？借鉴夏夏表示最讲究的地方就是刘海，同时5条悟初次见到夏油杰最大的印象是刘海。李子第一次见到夏油杰也说他的刘海很奇怪。夏油杰的设定有什么特别？借鉴夏夏给夏油杰的设定是努力型天才，他的塑造方式参照了《幽游白书》里的仙水忍，这是一个在动画中有着多重人格的角色。仙水忍和他都是比较极端的，两人的黑化过程也有一些相似之处。夏油杰为什么穿着5条袈裟？因为借鉴夏夏在查资料的时候查到有一种袈裟叫5条，觉得让夏油杰穿5条袈裟这个主意很不错。夏油杰受女生欢迎吗？5条悟很受女生欢迎，但夏油杰比5条悟更受欢迎，他也是作品中最受欢迎的男生。比起强大帅气但性格搞怪的5条悟，温柔可靠的夏油杰好像更能俘获人心。